美丽的小童生日快乐。 Hello， 小童生日快乐。小童老师生日快乐。小童生日快乐。小童生日快乐。大侄女生日快乐。小怂二岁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。今天是你的生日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彤彤。想起来我跟你们家呀，关家都是三代儿子。有话好好说，东冠老爷子。古今大战秦俑情，跟你妈。现在这个影呢，跟你。跟你合作的时候，你还是个小姑娘，现在已经出落成平平。第一次跟我拍戏的时候。我不记得多大了，很小。第二次18岁，17岁半吧，现在已经20岁了。去年跟小童拍了个戏，哎呀，觉得这个时间过得太快了。然后小童也是越来越漂亮，这个演技越来越好了。我认识小童妹妹的时候，她才这么高，然后现在呢，她已经变得这么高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有最萌身高差了。还记得小的时候我们一起在北京拍戏，然后建组，那个时候看到你还是梳着两个马尾辫的小童小朋友，然后叫着我杨。20岁呢是一个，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阶段。祝你长成大姑娘了，希望小童越来越好。那么小年纪那么大的成就，希望你将来也会越来越好。